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又突然咳嗽。哦哦，我看到那个智能飞行物啊，一直冲下来，一直冲下来以后，哇，不知怎么回事，好像在洒水啊，望向洒水啊。智能飞行物降到一定程度就是在洒水啊，原因不知道，反正洒水，哇，洒水，把你那个洒到头上，满头满脑都是水啊，满头满脑都是水啊，哦，洒水啊，洒水，哦，在这个望向洒水啊，有一种可能性呢，这可能是，原来高空温度是比较，不算太烫嘛，温度不算太高吧，可能有可能我猜的啊，可能是温度有点高了，来要洒水冷却啊，然后那个水喷下来的时候，就是喷到你，相当于你这满头满脑都是水啊，喷到，然后就咳嗽了啊。有些智能飞行物还在快速的走，同时还在喷水冷却水是这个事原来是在洒的冷却水是这么一个信息好，嗯。行行。嗯。